天，乌鸦又找到一块肉，它把它飞到树上，刚要吃，狐狸又来了。狐狸抬起头，笑着对乌鸦说：“你好啊，亲爱的乌鸦太太，谢谢你上回唱歌给我听，又送肉给我吃，你真是个好心人。现在我们一起来唱歌好吗？”乌鸦早就想到狐狸又要下唱歌，他老了叼在嘴里不唱。狐狸。你真是个好心人，现在我们一起来唱歌好吗？乌鸦早就想到狐狸又要它唱歌，它把肉叼在嘴里不作声。狐狸然后对着乌鸦又说：“你也 ，I mean 狐狸呀。”然后对着乌鸦说。啊，对不起，我看错人了，你是另一只不会唱歌的乌鸦。啊，爸爸 ，I accidentally skipped a part。Can 爸爸 ，爸爸 ，Can I start over？ Go。乌鸦和狐狸这一天，乌鸦又找到一块肉。它飞到树上，刚要吃，狐狸又来了。狐狸抬起头，笑着对乌鸦说：“你好啊，亲爱的乌鸦太太，你已经送了，谢谢你上回唱歌给我听，又送肉给我吃，你真是个好心人。现在我们一起来唱歌好吗？”乌鸦早就想到狐狸又要它唱歌给。又要他唱歌，他把肉叼在嘴里不作声。狐狸然后对着乌鸦说：“啊，对不起，我看错人了，你不是那只又好心又会唱歌的乌鸦，你是另一只不会唱歌的乌鸦。”狐狸停了停，又说：“咦，乌鸦太太，你嘴里叼的肉怎么是臭的呢？真臭，真臭，真是臭极了。”乌鸦听了狐狸，脸都起黑了。他张开嘴，大声叫道：“不对，我就是那只会唱歌的乌鸦，这块肉一点儿也不臭。”乌鸦的话还没说完，狐狸连忙叼起掉下来的肉，一口就吃了下去。狐狸吃完肉，对着乌鸦说：“你说的不错，这块肉一点儿也不臭，比上回的那块还要好吃。再见了，好心的乌鸦。”完。喂，乌鸦和狐狸的第三个故事。这一天，狐狸从外面回来，看见乌鸦又找到了一块肉，它马上高声叫道：“你好啊，亲爱的乌鸦，你已经送了两块肉给我吃，我真不知道怎样谢谢你才好。现在我……”乌鸦，哎呀，
是天家最好心的乌鸦。乌鸦看了狐狸眼，不作声。狐狸接着说：“你也是最有办法的乌鸦，你又会唱歌，又会找肉，你能不能把找肉的办法告诉我？”乌鸦还是不说话。狐狸急了，说：“你怎么老是不说话呀？我可最喜欢爱说话的乌鸦，最不喜欢不说话的乌鸦。告诉我，最亲爱的乌鸦，你最喜欢什么？最不喜欢什么？”乌鸦一口把肉吃进肚里，然后对着狐狸大声说：“现在让我来告诉你，我最喜欢吃肉，最不喜欢你这只狐狸。”谢谢。